这种鲨鱼叫锤头鲨，它们不是来觅食的，而是来看病的。身边的小鱼就是它们的医生。厄尔尼诺现象让它们身上长出了霉菌，这是小鱼在帮它们清理霉菌。真是太舒服了，我的皮肤病终于治好了。而这群鲨鱼是来觅食的，它们叫白眼礁鲨。它们觅食的对象在哪儿呢？在这里，这些巨大的黑色地带是沙丁鱼群。虽然数量庞大，数以百万，但是鲨鱼比较笨，却很难吃到它们。沙丁鱼张着黑色的小口，是在吃浮游生物。这些塘鹅也是来吃沙丁鱼的，但是它们也很难吃到。塘鹅和鲨鱼都需要一位助手的帮忙才能吃得尽兴，那就是高智商的海豚。海豚也是来吃沙丁鱼的，它们会在水里吐气泡墙，而沙丁鱼不敢穿越气泡墙。然后海豚再有组织地把沙丁鱼驱赶到海面或潜水。到达海面的沙丁鱼也到达了塘鹅的攻击范围，于是它们像火箭一样一头扎进海里，捕鱼成功。而这种机会不是天天有，海豚吃饱就会离开，所以它们必须抓住机会。俯冲留下的白色尾烟高空可见，而水里的气泡墙让沙丁鱼迷失了方向，它们手足无措，变得更加紧密，这让笨重的鲨鱼捕食更加轻松。沙丁鱼看上去任人宰割，但是稍等，先来看一下这群秃鹰。海岸上怎么会有这么多蛋呢？这些蛋是乌龟蛋。短短几天时间，有超过4000万颗乌龟卵产在这片沙滩上，所以乌龟妈妈并不担心这些秃鹰又能吃得了多少呢？每年在特定的上弦月或下弦月的时候，这种绿什么龟就会跑到哥斯达黎加的海滩上下蛋。有谁知道这个字念什么？评论区科普一下。它们生存的策略和沙丁鱼一样，虽然我很笨而且没有攻击能力，但架不住我数量多而且能生。超过40万只绿什么龟在短短几天时间就能产下超过4000万颗卵。它们在沙滩上挖个坑，埋点土，数个1、2、3、4、5，6周后小乌龟孵化。之所以选择上弦月或下弦月，是因为这是潮汐作用最弱的时候，它们容易登陆，而且刚产的乌龟卵也不容易被潮汐冲刷出来。不过论群体策略，最厉害的当属飞鱼，它们的数量和天敌不比沙丁鱼少。这是座头鲸来吃它们，一口闷；这是海狮来吃它们；这是海鸥来吃它们。当然人也吃它们，不过飞鱼一点都不用担心，它们强大的繁殖能力表示随便吃无所谓喽。这是飞鱼排队在产卵，它们的卵非常粘稠，会粘到海草或岩石上。产卵过后形成的白色漂浮物十分壮观，绵延数百英里，从加拿大沿岸一直向北延伸到美国的阿拉斯加州。寄居蟹在吃鱼卵，螃蟹在吃鱼卵，退潮时鱼卵暴露出来，小鸟在吃鱼卵，鸭子在吃鱼卵，甚至熊也过来吃鱼卵。飞鱼、沙丁鱼和乌龟的这种群体策略，既阻止了天敌对自己的毁灭，又满足了天敌，真的是太奇怪了。